那个 live 哦，很可惜啦，就是遇上一些 technical 的 problem 啊。我也答应了大家讲要唱大家点的歌的嘛，是不是？所以呢，我就借此机会在这边送上你们点的歌给你们。OK， 我现在就收到四首歌了啊、哦。首先第一首呢，有 Wendy Tan， 他要献歌给 All BDF Colleagues。OK。他写英文，我就念英文哦。Last year was indeed a challenging year. Because of you, we made it through. Words are not enough to express how grateful I am for all the support. I look forward to embracing a better year ahead together. Wishing all new year 越来越好。Come on, music. 天天秘密不争吵。接下一首歌，from Zenith， 他要点歌给 Steph， OK， she would like to say thank you to all her friends in work and life for all the support and understanding. I wish to dedicate this song 年盼 wishing everyone happy new year and have a blissful year ahead. OK， 好啦，唱什么 key 啊？一个我们团圆的地方，你是否对他朝思暮想？别忘了家里等你的爹娘，永远把你当小孩捧在心上。一双筷，一个碗，吃住便便的岁岁平安，大米缸。年盼 ，OK， 好了，下一首，哇，好像那些歌单里面的歌越来越慢的感觉哦。好了，第三首我们有，应该是念 Trio House 的彭于晏，彭于晏点了这首他最近很喜欢的歌《阿拉斯加海湾》给所有的女生朋友啊。那他说希望所有的女生都可以遇到守护自己对的那个人。2021年祝大家幸福平安 Stay safe。 OK， 好了，就唱这首歌送给你身边的女生朋友们吧。上天啊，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怎么明明相爱的两个人你要拆散他们呢？上天啊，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在无数夜深人静的夜晚有个人在想他。以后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顾他，我不在他身旁你不能欺负他，别再让人走进他心里，最后却又离开他，因为我不愿再看他流泪了。阿拉斯加海湾
OK， 这首歌我们要回到一首过年歌曲了。好 ，From Ogawa 的 Young， 他说他要点这首《微笑幸福年》to 他的 wife， wishing her a happy life because 他跟他的 wife 讲了 ，You deserve all the 微笑 and 幸福 in the world。Come on， come on， 好，来呀、啊，哎。深谷大海和森林，前方就是最美的风景。不管一路有多少风雨，我们不放弃，靠在你身边就是团圆。最期待这一天，画一个笑脸，贴满了思念，幸福快乐就在眼前，许下烦恼都 take away， 告别了昨天，迎接新年，只要你在身边就 OK。 谢谢大家，祝大家新年快乐，六月越来越好，然后一整年都是有微笑和幸福的一年。